它就是人的重心，右撇的人重心都在左侧。对，确实。因为这边的话，其实右撇，你比方说踢球了干什么，你跨越什么东西的话，其实左边受力的。左边受力，对，那左侧的骨头、左侧的肌肉，它就会更多来说。所以说它这个，我一般发现的话，就相对来说啊，左腿短的，它现在你调的已经很好了啊。今天我就可以给他做一个保健式的矫正啊，一个整体的矫正。好，来侧身。看我这个习惯啊，就这样，拉过来以后，通过这个身体的这个力冲力来做，是冲力来做，不是说固定的做，你比方说做保健的这种矫正的话，不用刻意的去定点。以颈式为中心就行。发力的方向，你看我现在不是说曲顶悬了，你看它这个，它自然到一定程度自然发力就行了。放松，你看放。